阮是有天良的人，阮是有感情的人。连续2天接受专访，柯妈亲上火线就职，姿态摆得很低，开口闭口都是支持总统。卖互伊艰苦，卖互伊为难。若无提名的时阵，柯文哲一生都欠你。若是有提名的时阵，咱大家后摆拢无，你嘛无欠柯文哲，柯文哲嘛无欠你。卖互总统为难啦。阮文天是全力支持。蔡总统2天提2次，怕总统为难，但柯妈妈似乎话中有话，埋了伏笔。那是选不掉呢？选不掉这个拍算啊！听到了吗？这个再打算就是指2020选总统。跟前一天相比，柯妈妈的暗示似乎越来越明显。伊嘛唔敢讲选总统，伊即马若讲选总统哦，都互民进党拆家落吧。伊唔是好无天良的人，我感觉保证伊的个性呢。那是选不掉呢？选不掉这个拍算啊！把市长连任选好这个才是最重要的事情。我想东想西干什么？让妈妈开枪，柯文哲态度转为低调，还说要让妈妈别讲了。北部天然见啊，所以忍不住他就会回嘴。我会跟他讲说，叫他不要随便上节目。但口口声声要妈妈封口，却在 IG 上称赞妈妈是神队友。柯文哲不敢讲的话，妈妈都讲了。这时候他应该最能体会，世上只有妈妈好。3立新闻综合报道。